咬他的蜘蛛毒性并不强，已经注射血清了，休息两天就应该没事了。 希望，希望，这白沙都跌出前三了，哼，那也比火狼女强多了，她都跌出前十。火狼女现在还躺在医务室呢，后面还有那么多训练，可怎么办呀？哎呀，要是她进不了前十，等结业之后，想进烈火神盾就更难了。哎，你们看我这分得的多有水平，十全十美。哼，高兴。魔云。 不知道人还以为你得第一了呢。小蝶，小蝶你好了，训练营就还剩一周了，我必须赶紧把积分赶上去。加油！加油！今天呢是最后一堂理论课，我在黑板上写了三个永远。
我希望大家牢牢地记住，这第一个永远是永远要和你的药员在一起，必须要把你的风险控制在安全的范围之内。药员要是去洗手间怎么办？跟着，即使没有杀手，也可能地面湿滑摔倒了，有可能走路的时候和别人发生没错打起来。他就是你失踪了15年的亲生父亲熊涛。15年前你不到4岁的时候，熊涛也就是熊阔海冷酷残忍的和你母亲离了婚，抛弃了你和陆林。你妈妈带着你离开了老家，几经周折才来到了南庆市。一个好的保镖，他首先是一个好的自我管理者，他会非常合理地安排自己的生物钟。这第二个永远呢，就是要照顾好你的雇主。你们在他们身边不仅仅是保镖，有可能是秘书、助理，甚至是家属。给大家打个比方吧，这时候外面正在下雨，你忘了带雨伞，雇主有可能会让你反身回去拿这个东西，可能在这个时候就会产生危险。那个小孩呢？他怎么样？那怎么办？拿还是不拿？啊！你必须把风险控制在你可以控制的范围之内。你们大家看见前面那个旗杆了没有？你们认为一个往返跑需要多长时间？最多10秒。是吗？好。白沙，出列。粉红豹，出列。你来计时。白沙，你来跑。预备，开始。白沙，你认为你这个往返跑用了多长时间？大概10秒。什么？粉红豹？12秒40。我跟你们说过什么？在保镖的字典里边，永远没有"可能"“大概”这两个字。归队。是。不要小看这仅仅的2秒钟。这2秒钟就可以完成一次刺杀，也就是说你们任务已经失败了。所以，我要求大家在今后制定计划的时候，一定要仔细，不能有一点破绽。我告诉你们三个永远，需要你们永远的记在心里边，明白吗？明白。经过前段时间的训练，大家无论是在安保理论、身体素质、综合格斗、特殊驾驶，还有风险评估，都有不同的提高。可以说，你们每个人都超越了自己的极限，达到了另外一个阶段。非常好，接下来的一周呢，只有一个科目，就是生存。我将把大家送到一个荒无人烟的地方，进行一周的野外生存训练。在那里，没有教练，没有规则，只有生存。只有大家通过了每个科目，你们才有机会正式成为我们烈火神盾的一员。如果通过不了的话，将会被淘汰。明白了？明白了。哥，虎牢女，有人等你。我们先上楼啦。
上次丛林探险的时候你救我，谢谢。反正我也不是第一次背你了。那没事的话我先回去了。真的没事了？没事了。那这次生存训练多小心。你也一样。